一管家一船长，加上灵媒的生命卡，轮流拉点和救援，没有人上挂。如何把蛇六投降了？开局队友生命卡到期，我们直接射魂，很容易被平 A。抱去前面板区，砸完板后当推土机拖一下 CD。射魂好了，可是距离还是太近了。没事，我们还有船长，直接把黑拳救活，然后拉去沉船。这里他们两个忘了下船，问题不大，距离还远，跟黑拳互补状态后，去支援一下船长。我的妈呀，大姐，你把我射魂吃掉了！我们在桥下准备拉点，看得出这黑拳帅帅的格挡了，可不能让你在我视频里这么帅，你给我下来吧。前面大空地，这黑拳刚才用光了全套，帮你拉点吧。注意看，这是我们黑拳大王，十分感激我的表情包。我的黑拳大王，仔仔又帮你拉点了，又是熟悉的表情包。最后蛇女点了左上右下。